人生百态，娱乐开怀，欢迎收看谈笑余生。今天故事的主人公是一个被周围人定位为没有出息的学渣，在求学的过程中不是睡觉就是打游戏。高考落榜后，他对自己的未来充满了迷茫，但好在天赐良缘，在朋友的介绍下，他前往乌克兰重新寻找生机。在经历种种挫折之后，虽然没有摆脱学渣的名号，但他靠着一段机缘成功从没有出息的穷小子翻身成为商业大鳄，更是在一个偶然的机会中遇到了自己的妻子，一个地地道道的乌克兰美女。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这个传奇故事。在这个时代，阶级是很难跨越的，但是有这样一个农村小伙，没学历没背景，在通过十年的努力后，不仅开上豪车住上豪宅，还娶到了一个美女。相信很多人都想知道他是怎样逆袭，又是如何获得美女青睐的吧。今天故事的主人公叫做梅爱猜，1983年出生于河北省承德市，家里都是普普通通的农民，过着日出而作日落而息的生活。梅爱猜从小就很自立自强，觉得一定不能和父辈一样一辈子面朝土地。可是进入学校后的梅爱猜看到课本一点都提不起精神，他认为学习是一件很无趣的事情，加上父母没有上过学，不知道学习的重要性，所以对梅爱猜不认真学习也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梅爱猜就这样一天天在学校里混日子，老师也慢慢对他置之不理。到了高中时期，梅爱猜的学业可以说是一塌糊涂。那时候的他已经有点叛逆，总觉得应该去干一些与学习不相干的事情，于是每天逃课出去上网。网络游戏对于梅爱猜的吸引力颇深，就这样他每天浑浑噩噩，心思一点都不用在正道上。到了高考那天，梅爱猜进入考场看到试卷后彻底后悔了。考完后他告诉父母自己肯定考砸了，结果出来了，梅爱猜考了320分，而这无疑是向父母和亲朋表明他就是一个彻彻底底的学渣，是一个废物。但父母倒也没有太在意，毕竟在他们看来，上不了学还可以回家种田或者打工。一天，梅爱猜的一个朋友问他，你想不想去乌克兰留学？当时乌克兰对于成绩的要求不是很高，而且费用也相对便宜，梅爱猜心动了，他想再给自己一个机会。去乌克兰留学，回来就是海归的身份，以后一定好找工作。他向父母说了自己的想法，父母再三思考，最终答应了梅爱猜去乌克兰学习。然而冲动之下，梅爱猜根本没有想到语言不通这个问题，所以刚到乌克兰的时候，他根本就寸步难行。本就不爱学习的他，为了自己能够进行最基础的交流，居然花了一个月就学会了基本的日常用语。然而上课的时候，老师并不会顾及他这样的学生，所以那些课堂知识他常常一个字都听不懂，甚至闹出了不少笑话。有一次他去到乌克兰的超市，看到里面的黑面包，以为是巧克力，于是对着售货员说，把这个给我，结果买回家一尝，差点硌掉牙。头发特别长，想到理发店去理头发的时候他也犯愁，因为根本不会说那么高级的词，于是买了一把剪刀自己剪头发，一剪就是13年。当时乌克兰的警察一看到外国留学生就会上前罚款，有一次警察看到梅爱猜直接上前问话，结果梅爱猜一个字都说不出来，就被无端罚了款。有一段时间梅爱猜根本不敢出门，除了每天正常上课就是待在宿舍里打游戏，他又一次沉迷上了游戏。但这一次他打着打着觉得游戏没有意思，毕竟自己是来学习的，来改变一生的，于是他下定决心好好学习，开始用功读书。之后梅爱猜把自己锁在寝室里，没日没夜地学习俄语，一直听广播背单词，手边的草稿纸写了一张又一张，有几天他都认为自己根本就不是学习这块料，想要放弃。众所周知，俄语是世界上最难学的语言之一，因为俄语中有很多翘舌音和痰音，
这要求说俄语的人舌头一定要灵活。所谓有志者事竟成，只要功夫深，铁杵磨成针。经过了数月努力，梅爱猜总算掌握了一些日常用语，也大致能听得懂周围人说的是什么了。那个时候，梅爱猜觉得自己的人生重返光明了，而且能够说一些常规用语了。可他进入理发店后，还是半天说不出一个字。不过塞翁失马，焉知非福，他因此练就了一手剪头发的好本事。因为生活费常常由于自己不会说话被警察罚走，他不得不一个月里吃十几天的泡面。人都是被逼出来的，没有钱的梅爱猜实在受不了每天吃泡面，于是开始自己下厨学习如何做饭。那段时光里，他最幸福的事情就是收到父母的来信和电话。每当听到自己母亲的声音，梅爱猜都会在内心给自己打气，说自己一定要振作起来，闯出一番名堂，让父母在外人面前挺直腰杆说话。他开始不用家里面的钱，并且想要自己创业，自己挣钱，因此开了一个中餐厅。起初生意很是火爆，可是有一天他的餐厅被莫名其妙的举报了，因为不符合法律规定，最终被查封。可能是别的饭店看不下去了，给了当地警察一些好处。之后他开始自己创业做网络游戏，但是因为自身技术不够硬，加上启动资金不足，最终也不了了之。那段时间梅爱猜无数次的怀疑自己，他觉得自己是不是命不好，做什么赔什么。慢慢的，梅爱猜已经在乌克兰待了十多年，这些年里他有过成功，但是最终还是以失败结尾。正当梅爱猜怨天尤人的时候，一通电话打了进来，对方是他的好朋友。他说道，我这里想要进一批设备，你在国内有渠道吗？我可以付给你双倍的佣金。梅爱猜掌握住了这次机会，并在自己不断的努力下成为了乌克兰小有名气的商人。事业处于上升期的梅爱猜很快就迎来了爱情，在一个阳光明媚的下午遇到了自己的一生所爱。那是一个大晴天，梅爱猜经过摄影棚的时候看到一个女模特，这个女模特身材曼妙，容貌迷人。从遇到这个女孩后，梅爱猜茶饭不思，夜不能寐。后来经过打听，知道这个姑娘叫做梅达莎，是当地的一所大学的大学生，平日里兼职平面模特。于是梅爱猜不假思索，直接向梅达莎发起了爱情攻势。一开始他根本没有想到自己能成功，只是抱着试一试的态度。因为梅达莎实在长得太好看了，而且还很优秀，谁能想到梅达莎竟然和梅爱猜展开了友好的交谈，两人开始做起了朋友。有天下午，梅爱猜找准机会向梅达莎表白，本以为会惨遭拒绝，结果却不是这样。梅达莎答应了他的请求，还大方说道，你早就该和我表白了。时至今日，梅爱猜想到那个场面都还不敢相信，以为是活在梦里。而且在攻克梅达莎父母这条路上，梅爱猜也走得十分顺利，这个中国小伙很快就俘获了二老的心。几个月后，两人在教堂中举办婚礼，从此过上了幸福的生活。婚后，梅爱猜定下目标，一定要在乌克兰扎根，给梅达莎一个未来。2013年7月，梅爱猜开始在社交平台上晒自己和梅达莎的生活日常，结果阴差阳错火爆网络，吸引了大量的粉丝。他抓住了这个机遇，创立了属于自己的贸易公司。天时地利人和，他成功了，从一个穷小子完美蜕变，成为了当地有名的商业大亨。父母得知这个消息后，笑得合不拢嘴。二老说道，没想到这个小子这么能干，还娶到了这么漂亮的一个姑娘。但是背后的辛苦只有梅爱猜自己知道。之后他还应广大中国人民要求，办理了跨国婚姻俱乐部，让中国人也可以娶到乌克兰姑娘。如今的梅爱猜已经实现了财富自由，开上了属于自己的豪车，住在3000平米的豪宅里，还有一个美若天仙的乌克兰老婆。这一切都是梅爱猜自己努力得来的，虽然过程坎坷，但最终的结果是美好的。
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无论人生走到哪一步，无论是否被周围人看清，每一个人都有可能通过自己的努力改变现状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欢迎评论区分享你的看法。想看更多内容，记得订阅点赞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